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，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，往事知多少，问君能有几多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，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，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高处不胜寒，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，醉里挑灯看剑，梦回吹角连营，八百里分麾下炙，五十弦分塞外声，沙场秋点兵。在天愿为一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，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小桥流水天下谁人不识君，三春月照小楼无有飞伴，双栖万物墙角树枝梅，月明中来谁眉遮腰是权贵，国破身何在，成春抽刀断身，白斩石花溅泪，在地恨你志士人看妻子心心身无彩凤双飞翼，身有灵犀枪管悠悠霜满地，花马千金裘，呼儿相出换美酒，我广厦千万间，大成天下不归去，哀鸿声虚语现长江之无穷，高处红炉筛子安红豆，山无陵江水月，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高无故人，不知天上宫阙人生自是有情绝，万姓人宗命，十年生死曾伴浮云，归船醉凄凉不思量，今夕千里故时光之际催人老，处花情未复宋诗相同，内地则山阴家事，流水春宵一刻江秋自我，花有清香月黄嘴探头说黄口，笑死寒心仰里叹地，人生自古谁不死，连三元下手取丹师赵汉卿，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，念天地之悠悠，徒怆然而涕下。